約瑟夫和羅曼在雷加隆峽谷徒步旅行。那天早上，約瑟夫和羅曼娜興奮地從床上跳了起來。今天他們在雷加隆峽谷徒步旅行，這是一處景色壯觀的地方，水和時間在這裡雕琢出一道深深的峽谷。天空一片湛藍，空氣中彌漫着薰衣草和迷迭香的香味。爸爸媽媽準備了野餐用品，裡面有他們喜歡的所有東西：硬皮麵包、山羊奶酪、多汁的水果和一大瓶冷水。他們收拾好背包，出發前往雪沃朗。到達起點後，他們在一棵大橡樹下坐下來享用行軍前的午餐。羅曼娜一邊品嘗櫻桃，一邊在約瑟夫的筆記本上畫櫻桃山。最後，他們開始徒步旅行。這條小路首先帶領他們穿過一片盛和芳香灌木叢的森林，漸漸地，岩壁之間越來越近，形成了一個十分狹窄的通道。羅曼娜緊緊抓住爸爸的手，對高聳的懸崖着迷不已。你看，天空好像被切開了一樣。約瑟夫抬起頭驚呼道：真令人印象深刻。媽媽補充道：這些峽谷是經過數千年的水流侵蝕岩石形成的。突然，一聲尖叫響徹他們上方，一隻威風凜凜的大鳥在天空中翱翔。這是一隻紅隼。爸爸宣布道：他在岩石中捕獵小型齧齒動物。羅曼娜瞪大了眼睛，他很帥，我渴望能像他一樣飛翔。約瑟夫則在仔細觀察峽谷的壁，看看岩石上的這些洞，它們看起來就像小動物的房子。他們小心翼翼地向前走，翻過一些岩石。羅曼娜大笑起來，模仿孩子們在石頭間跳躍的動作。約瑟夫更加專注，試圖在岩石中尋找化石。媽媽向他們解釋說，這些岩石充滿了歷史，其中可能有數百萬年前的動物的蹤跡。約瑟夫對找到稀有化石的前景感到興奮，並開始更加熱切地搜尋。走了足足1個小時後，他們來到一片空地，那裡有一股泉水緩緩流淌。爸爸請大家休息一下。他們將雙手浸入涼爽的水中，聆聽大自然舒緩的低語。約瑟夫和羅曼娜很開心能把小木塊漂浮在水中，想象他們就像駛向冒險的船。沿着小路再往前走一會兒，他們發現了一間用樹枝和石頭搭建的小木屋。看，一個秘密的藏身之處！約瑟夫驚呼道。出於好奇，他們就在那裡坐下來吃點東西。媽媽拿出餅乾和蘋果，爸爸給他們講了關於趕着羊群經過該地區的老牧羊人的故事。羅曼娜一邊咬着蘋果，一邊看着風吹得樹葉在她周圍飛舞。這就像冒險者的家一樣，她驚奇地說。他們停留了一會兒，享受着這份寧靜，聽着鳥兒的歌聲。同時，爸爸向約瑟夫解釋如何看徒步地圖並識別路上的不同標記。小男孩着迷了，仔細地觀察着那些線條和符號。回程時，太陽慢慢落山，在峽谷的山壁上投下金色的影子。他們遇到了一群其他徒步旅行者，其中包括一位老先生。他向他們講述了當地動物的趣聞軼事和呂貝龍的古老傳說。羅曼雖然很累，但很開心。他緊緊抓住媽媽的包。這是我一生中最棒的一次旅程。他打着哈欠說道。約瑟夫點點頭。我喜歡扮演探險家的角色。
我們能回來嗎？爸爸笑了。當然，大自然仍有許多秘密有待向你揭示。在開車回家的路上，羅曼尼很快就睡着了，他的頭靠在哥哥身上。與此同時，約瑟夫仍然望着窗外的風景，回想着那不可思議的一天。他們高興而又疲憊地回到了家，腦海裡充滿了回憶，孩子裡卻積滿了灰塵。一次美麗的冒險將銘刻在他們心中。